你现在是五十案是要并上面的刚才那个减五百动五千那个专案报告那个？对，从我们从三十案到四十案之前讨论过，就是减列五百动五千专案报告后使得解冻。我这个三十到第几？到四十五，然后我是希望委员这边第五十案也可以并到上面去，然后一样就是那我五十为什么不是并到下面去？为什么并到上面去？下面是台东的一个特别的专案啊，我们现在是先保留的。那是台东的焚化炉啊。对呀、啊，那是林委员针对台东嘛，对不对？我是针对全部嘛，哎呀、啊。对，多元垃圾现在是整个在上面有一个多元垃圾的专案，就是动五千万。是啊，是啊，是啊。而且五十一案是林委还没有处理。对啊，我就是在看他怎么处理啊，哎呀、啊。今天可能还看不出来。哎，好。好，哎呀，可以啊，嗯，保留了。啊，你要保留哪一个？五十案保留。好。给你跟淑芬订。哈哈哈哈哈。卖了，跟谁？没事。我两个感情就无好，再刚安尼讲。有啥个情况？对啊。我现在回头处理，是因为第一轮不在的。哎，好。那我们现在就是先，其他前面保留的没共识的，我们就先往下走了。那我们现在接下来处理基金啊，主席，好，我们有共识啊，我的案子五十一案，我们委员之间有共识啊，是行政部门不同意，可是立法院我们委员会的审查，委员之间是有共识的。那八十三案。是行政部门也都协调好了，不要处理吗？八十三案改成冻结到，废弃物管理里面的事业废弃物的四千万里面的五百万冻结，然后要经专案后，专案报告后使得动支这样子。你们有共识吗？对，遵照办理。好，那就好。八十三案是什么样？动到这个事业废旧管理，动五百万，动五百，事业废旧管理。好，那八十三案冻结五百万。那你说五十一案有什么共识？其他委员有反对吗？那我再说明一下。现在是什么？现在不是我们刚刚。我先确认一下，其他委员没有人反对啊？不是，五十一案是多元垃圾处理方案，因为刘建国说要看我的案子，那因为保留嘛，那所以我们现在第二轮现在是处理一下那个预算，公务预算。那我的说明是说，我记得去年哦，在审查今年预算的时候，我们也是补助五千万，那当时我们也是全数冻结。那在全数冻结的状况里面呢，台东县政府也发包了。因为他要发包的钱不是只有仰赖中央补助，地方也可以，也必须要编列预算，所以地方也依据他们编列的预算自行发包了。那所以呢，冻结这个预算，我从减列变成冻结的状况里面呢，地方政府今年也发包，只是地方政府留标而已，没有人去标啦。所以廖委员所疑虑的说。这个冻结案会不会让他们没办法发包？事实上不会存在。好，那去年也是同样的状况，也是冻结，到现在还没解冻，而且他们都已经招标了，只是留标。那现在委员的意思大概是我们要冻结？冻结就是冻结五千万，冻结两千就好了啦。冻结五千万呐、啊，就是说哈，我们问的那几个问题，请他们要稍微的。我觉得你那个删减的理由、这边几个问题，那这样子好不好？冻结三千。那个我再提几个问题啦，你们回答一下好不好？主席再少一千呢？来我处理一下。那个是这样，因为有讲到大家
一直在担心，刚刚林委员早上有提到，就担心说啊，以后这个焚化炉会不会来燃烧，来烧这个事业废弃物啦，哈。那因为是这样子，我们现在台东的垃圾通通运到外县，是运到高雄，还有运到哪里？宜兰。那我们其实这个垃圾运出去的这个成本其实就是很高啦。那所以在思考说，那未来以后这些废弃物如果要运到台东来燃烧，是不是一样成本也增加？那我也想了解一下，就是说，那如果前面早上委员提到的是担心说这个焚化炉以后会不会来燃烧事业废弃物，所以这个部分我想那个大家可能也是都会去算一下成本，我想了解一下你们有没有办法算一下那个，如果人家运事业废弃物到台东来，成本到底是增加多少，划不划算？那基本上目前跟委员会这边报告一下，那目前市面上事业废弃物的价格是蛮高的啦，然后因为它最主要的重点是在高雄市，到台东来讲，它整个路程是比到高雄市遥远的多，目前的事业废的最主要是在高雄市跟新北市。那第二个就是以之前在议会跟县府的部分，它是有决议的，不会进外县市的，所以没有外县市的话，基本上外县市的事业废弃物都不大可能进去，因为它不同意外县市的进来，所以它是以本县的处理为原则。然后在跟县长谈的过程里面，他事实县长一直表达一个事情，就是说他认为目前我们帮他协调的相对成本太高了，因为他必须运送到高雄，运送到宜兰，第二个他就觉得必须扬人品息，就要看人家的脸色，有时候可以，有时候不可以，所以他坚决的觉得说他就是要有一个设施。那么也表达说未来的操作成本他必须考量到，他也愿意去说他在承担未来操作成本的一个费用啦。那这边我是希望说委员这边能够支持啦，刚刚我有提到说先冻结3000万，2000万，刚说2000，然后有说5000，那个是因为哈，我觉得是这样，因为其实讨论这个问题有点尴尬了，因为我自己我老家在台东嘛，大家坐在这边在讨论说啊，台东我们现在正坐在室内正在吹冷气，我们正在讨论台东的那个垃圾有没有，这个焚化炉有没有立即需要的问题，我觉得我们坐在这边讲哈，其实都让我觉得让多数的台东人来讲会比较准确啦。啊，我觉得今天你们在座各位委员，你们要决定的是台东人未来要怎么生活，是要跟一堆垃圾过生活，还是要怎么样的生活？好，我觉得这个是，所以我在这边我不敢有本来要简列，然后要冻结，都是一笔蛮大的数字，所以我当主席，我也不敢说很快就立刻同意，我搞不好回去也会被骂到臭头啊。好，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我们是不是如果是冻结数可以减少，好，那至少就是说我们不是就在这边就把它砍掉了嘛。因为现在我觉得有时候过去当然焚化炉要不要这个可能随着县长的不同，或者是随着时间情况的不同，那我早上有特别提到了，现在这种报复性旅游那个垃圾真的是已经堆到超过30公尺高了啦。哎呀，那个要我们现在台东有几个活动啦，刚刚廖委员提的，对，没错，那个热气球，那是成千上万的人全部通通都塞到那里去，然后廉价，哦，整个那个兰屿，哇，那个垃圾还有废水，那真的是很恐怖啊。所以我们今天在这里处理那个焚化炉的问题，我觉得态度要比过去要再更严谨。我不敢说焚化炉好就绝对是好的，但是你们在这里能说台东人就不需要焚化炉吗？这个我也不敢讲。所以我觉得我们在处理这个预算哦，真的要特别的谨慎啦，不是在这里喊价。好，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我们也尊重地方的声音，地方的决定。好，是不是这个部分要么我个人啦建议，就是说我们降低这个预算减列冻结我们减少这个冻结的数目不要那么大，
好，再不然我们就保留再讨论。来，廖委员。那个林委员是说动三千，我提动两千嘛，那看。不是，我的提案是从简略变成冻结五千。五千，那我是动两千，那我是想说，你后来说喊三千嘛，那看主席的面子就变两千嘛。因为我就是在拉一下，我喊一千嘛。好，所以那这样子我在这边是不是市场喊价？其实这没有什么，不是说喊，所以说今天这个大队长在讲的说。他们绝对不会有事业废弃物，你能够帮地方保证吗？你能够帮台东子孙未来的生活的环境做保证吗？绝对不会有事业废弃物。你一开始就说事业废弃物的单价是多么高，那个扣除交通成本都还是一个暴利产业呢。在这种状况里面，这个炉子的运转，台东县民生产的还有旅游生产的这些废弃物的量，根本还是不足以支撑这一个营运，这个焚化炉营运所需要的量。所以他一定事业废弃物一定会了钱的状况，伊无去烧，咱就感觉讲足奇怪，无你敢要编列公务预算去弥补迄个亏损？无可能嘛！事业废弃物，因为从早上到现在，我跟你讲，我无意见哦。你若讲你台东人哈，你会觉得说，你认为应该要通过，而且你支持焚化炉哈，不要紧。反正哦，你们敢保证未来台东绝对不会有事业废弃物去烧，那么我就可以说，那你要冻结少一点，我就。没关系，您敢保证，你可以保证，你绝对不会烧事业废弃物，我就说好，冻结少一点。总队长，我想请教，像24座焚化炉有没有烧事业废弃物？当然有了。目前的24座焚化炉里面有大概有七八座都是有事业废弃物，因为他当时在操作厂商就有签约，他是属于乙方的量。我刚刚跟委员这边报告的是。台东地方他们就本来就已经表达不收外县市。你大队长，你的哦，北港，你北厂，108年度国内24座大型焚化厂收受废弃物及各地方政府辖内一般废弃物暂置情形一览表。我光是看到的总进场量、一般废弃物量、一般事业废弃物量里面来看的话，我告诉你，有收受一般事业废弃物的有基隆哈，基隆天外天哈。26.49，台北市北投也有哈，然后那个台北市的3个通通都有，然后新店、树林、巴黎也都有收事业废弃物，桃园也有，宜兰的立泽也有，新竹市也有，苗栗也有，台中市文山、后里、乌日通通有，西周焚化炉虽然比较少，但是也有，嘉义市的也有，鹿草的也有。城西台南的城西台南的永康只有一个高雄市政府环保局中区资源回收厂，那个是回收厂没有 ，OK， 好，什么只有8个有烧事业废弃物？你到底丢在家？你我恁提恁的公开的资料顶头有在烧一般事业废弃物的都在家？真的。不是我那个主席，我想补充，我讲的就追嘞，我讲的意思就是国内。因为没有分得很细，就像你跟我们报告的日本，它分得很细。那我们现在是没办法，就是有一些就有合约就有在烧。那现在台东它县政府议会已经同意不烧事业废弃物的话，我们能不能支持？那他不是决议不烧事业废弃物，未来我们也希望每一个文化都不要烧事业废弃物啊。问题是这些放到哪里去？你们赶快想办法吧。对啊，那为什么其他县市在烧事业废弃物要惩罚台东呢？为什么？这是一个假设性的问题吗？那如果县议会已经有决议的话，那他们这边应该要想办法有一个。主席，我就说我同意你，我同意你减动更动更少，只有一个前提，就是说你保证不会烧事业废弃物就好了，没关系啊，我可以减少的更多。所以这边是说保证台东一定会烧废弃物的意思吗？台东县议会的决议有效力，有效力，而且做得出来，而且不会。有任何问题，或者是废弃物回收厂、废弃物厂商登记在台东，然后去全台湾收来的，是不是就叫做台东县境内的？他的决议说不收境外的，那台东县政府登记的事业废弃物厂，去收来的，就算是台东的 quota 吗？我不知道啦齁，只要县议会的决议有效，
然后不会烧事业废弃物，其他县市进去的，我们就那我就没意见，你们就动少一点。来，那个大队长，不好意思，那个我先说明一下，因为106年1月18号修法之后。事业的生活垃圾，那个所谓的 H 类有大量的进来，所以像台北的三座，它挂在一般的事业废弃物的原因，它是大楼的营业卖场的生活的废弃物，所以有一大部分是那一块的，在那个量的部分呢、啊，所以刚刚委员提的没错，在台北它把它登记在一般事业废弃物，事实上它是卖场的，啊、哦，生活垃圾。那第二个就是现在的。我们在跟台东的协商的过程里面，事实上他最主要还是要解决他自己县内的问题了。只能补充到这边啊、哦，以上。洪委员，我觉得状况是这样：今天台东什么状况，这是一件事情。但是我们很明确，我们今这么多年来多烧的事业废弃物，绝对不是只有 H 类嘛？有多少的今天制造业的厂商自己跑去跟焚化炉私定契约跟合约，就是要烧过去。这事情是我们过去就是管制不力嘛，所以我今天讲确实不是台东的事情。我们整体要怎么样减少让事业废弃物进到焚化炉，这个整体的政策，我们就是一直以来就是处理的就是有问题嘛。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不是说要让事业废弃物没有地方去，我们要想办法让事业废弃物有地方去，我完全赞成，我也完全支持，我们要来努力这件事情。但我们就是在这方面的努力不够。所以才会让这些事业废弃物自己厂商就自己去跑去跟这个焚化炉签订合约，让很多不是 H 类的事业废弃物都进到焚化炉。所以不要只是拿 H 类这个东西来讲。对啊，所以那个洪委员真的讲得很好，就是今天讲的不是只有台东的问题，是全台湾的问题。但是我们今天在冻结要砍的是台东的预算。台东是因为他要盖，他要运作一个新的，所以我们现在是旧的，旧的是我们无力抢救过去的历史，我们没有当明代，现在是我们当明代，我们在这里省预算，我们要去支持一个新的在营运，我们只要求他保证不会有事业废弃物去烧嘛。好，我想谢谢，其实刚刚各位讨论，其实差不多有共识了啦，就是动少一点哈。那因为事实上烧事业废弃物这个是存在的，那在前面的这预算审查，不是对，所以在刚刚的审查里面，就我们必须提一个专报嘛，这部分我们必须要来交代现在情况是怎么样，那未来我们会怎么处理？好，所以台东，我想，因为我们倒不是说他一定要盖焚化炉，他是事实存在一个焚化炉在那里。然后他自己也确实需要有自主处理的能力，他因为仰赖别人，其实他现在他自己财务他会去算，因为他一顿送出去，再把灰渣收回来，他要花的钱，哦，更不要讲环境的效应了哈。那跟他自己操作，他一定是划算，他才会愿意操作嘛。那现在大家担心的是说他财务不够，所以他可能去外面乱收事业废弃物来烧，那这个他们自己，我想在他们的民意机关也都做了决议。那我们应该适度的尊重他，他们自己应该自己会去管理。那处理他县里面的废弃物，我想这个是没有争议的，因为不管他县里面的家务垃圾还是事业废弃物，他如果事业废弃物不准他在地处理，他本来他又要运到西部来，其实那也不是对的啦。所以我想，是不是大家如果刚刚各位人，我听各位人在讨论，也许我们就是不是这个冻结的数稍微少一点，那让台东他们自己办办看。因为他们自己县长那也跟议会沟通，议会也通过决议，也同意要重启，所以这些都是在地他们自己决定的。那我们是不是就让他有一个机会做做看？那确实他需要一个处理的设施。好，我想我建议是不是这样？那我们在冻结数额上面稍微低一点，那也表达委员觉得关心这个事情的一个态度，这样子。来，刘委员。哎、欸，署长。总队长，我想大家你们都是勇于认识的人啊，吼，但是整个省公务预算我的话很少，我想说到基金大家再好好来讨论啊，我都非常尊重各位的表达意见。第一个，尊重台东县处理垃圾的方式，基本上我想大家都尊重，不会有人反对了。但是我真的期待署长可能要跳脱一件事情了，吼，不要让台东这座焚化炉变成深澳电厂的翻版了。也就是国家在处理垃圾政策到底是什么？
如果我们还在以焚化为主、掩埋为辅的情况之下，那你要明确跟我们讲，我们现今还是要以焚化为主。所以台东要启动这个备而不用多年的焚化炉，继续来处理垃圾，那就是环保署现在唯一处理垃圾的最佳的一个方式。那你就必须要再跟我讲说，好，那其他还没有焚化炉的县市你怎么处理？持续鼓励他们新建新办焚化炉。那如果不是这个样子的话，这一座焚化炉它的营运到底有什么问题？我跟各位报告，焚化炉从公办公营、公办民营一直到民办民营，还有签订的合约叫做保证量。那这个保证量是在高峰时期签的保证量，还是它整个资源回收、垃圾不落地的那一个量？这您来看我清楚呢，伊无到半数好收，他还是要付保证量的价格呢。所以今天他不应该还让其他委员在思考说，他是不是比照现在有在营运的焚化厂还收所谓的事业废弃物，去充当他们自以为所讲的，这样才有够损益平衡，甚至于才有办法在整个营运过程里面得到顺畅。那实在做好小的啦，卖骗啦！这次焚化炉的政策全原本就是以好焚烧加户垃圾为主嘛，这大家都很清楚。好，你们在一百年的时候，我记得应该一百年还是九几年，忘记了。好，焚化加户垃圾为主，然后基本上有余量才会再去思考处理所谓的事业废弃物嘛。但是你知道？如果没有记错，106、105的时候，几乎24座有在营运的焚化炉，差不多一半一半呢。加户垃圾焚化的量，好、哦，占总焚化的量应该是51、52了，其他都是燃烧事业废弃物。啊？这是目前嘛？啊，我刚才讲的105、106左右的时候，那有一个高峰期嘛？那请问我们署有去掌握吗？他们那个费用怎么收的？啊，说起来有签保证量，啊又说的动起来，遐钱走去倒位去？这个你们有调查过吗？这个你们了解吗？哦，这是第三件事情了、哦。那第四件事情，为什么它叫备而不用？这当时也是署的政策啊。不然为什么叫备而不用？你们。他在备而不用的阶段过程里面，因为他是民办民营，所以每年还要建设摊体位给他，从不停止过，绝对没有了，哦，绝对一直给他嘛，哦，还有管理维护费用，因为他要叫备而不用嘛，那现在他要启用了嘛，对不对？好，那你每年给他的建设摊体位还有管理维护费用，那基本上怎么会不够？怎么还要需要另编款项来予以补助？我今天去动这个案了，我是在看一个。全国在处理这个多元垃圾的一个内容了，我不是只要在单单看一个台东焚化炉的事情。那我为什么想说等林委员的这个51案之后做个决议之后，我才看怎么做处理？因为我也期待看署长这边还是总队长这边，到底目前对焚化炉的思维是什么、啊，做法是什么、啊？所以我才强调说，你不要让这座焚化炉去成为深澳电厂的翻版哦。迄咱是会伤到的啦，因为你无任何进步的方式，你处理焚化，处理粪扫，你结果退而求其次，还是以焚化为主，那你就必须跟我讲，没有焚化的县市，全台还几个县市，那你是不是要鼓励他们一样再去新建焚化炉？哦，我是足辛苦，甲大家讲这代志，大家参考嘛，应该恁今仔唔是还 focus 在。处理焚化炉到底要怎么去补助它？到底要怎么样？那些很多细项啊，很多奇奇怪怪的事情，不要跟我讲说美猴啦 ，BOO 一顿烧起来的焚化量不含运费是多少钱？是比有可能从台中再一顿垃圾，然后再去到宜兰焚化含运费都还要高呢。然后烧事业废弃物。不是外口即摆咧讲什么一栋8000+万呢，较悬嘛人咧钱呢，那个是暴力到不行，然后还要排队，
还要看首长的面子，然后还要啊换朝代之后又不一样的思维，然后那个排列的方式，哎，排队的方式，然后在那边太多太多，这个首长跟总队长一定非常清楚。所以今天你们要处理台东的问题，我只是想说你要慎思啊。好、哦，那我看的不是只有台东焚化炉的事情。如果你单纯要谈焚化炉，我就好好跟你就是一个专报，就讲焚化炉。但如果讲多元，我跟你讲，你两个专报、三个专报都开不完呐、啊。啊，画面要处理，好，我们面对这个事情了，好不好？嘿，谢谢。我是不是建议这样子啦？哈，就是说，还是就是说，那个其实刚刚洪委员跟刘委员都有点出，其实。他们关心的问题并不是针对台东的焚化炉而已，而是整个垃圾处理的问题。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是不是建议，就是说，再降低这个冻结数，然后我们再加一个主决议，好，这样子会比较清楚，不要变成说，好像大家关心很多的问题，结果变成台东的这个预算。被开刀这样子，还洪委员，那个说实话，台东这个预算最后怎样？我觉得当然台东的朋友他当然有一定的权利可以来去处理这个部分外面的人，我没有太想要多过于智慧这个事情。但我说实话，刚刚听署长的讲法，我其实是蛮担心的，因为署长的讲法里面就说这个事情接下来他怎么烧什么的东西，台东自己这边决定。可是我们这个钱是来自环保署补助他的，我们今天环保署补助他，环保署还是有一定在政策上面、态度上面必须要展现的事情。比方说，如果刚才像陈委员说，如果要再补一个主决议的话，我自己会觉得说，环保署是不是要提一个计划？这个计划是未来怎么减少，或者是甚至逐步不要让事业废弃物进到焚化炉的这样子的一个计划。那因为我们前面这个部分做得不够。那包括零废弃，其实有很多回收设施，大家真的觉得力道做得不足，所以才会衍生出大家把关注的焦点投射到台东，这是因果是这样，我至少我理解是这样嘛，哈，所以我确实是希望是说，假设今天台东这部分，但它会有个在台东处理的脉络，这大家可以理解，但是在整体我们事业废弃物进到焚化炉烧的这个问题，要怎么做一个态度明确的处理，我是觉得这部分环保署在出去这个补助5000万的补助的时候，应该要把这部分给讲清楚态度是什么，而不是只是说台东议会怎么决定，那台东自己怎么去搞，可是这种钱还是从5000万还是从环保署这边去给台东，你还是有一定的责任啊。林委员，刚才哦，有人找了一篇昨天联合报的报道哈、哦，那个标题是这样子，叫做“终结垃圾旅行，离岛拟设中小型焚化炉”。那为什么讲台东焚化炉这个逻辑如果成立，下一个逻辑就是这个台东的绿岛哈、哦，也要再准要设置这个中小型焚化炉。昨天日本就这个新闻报道讲的是日本的厂商也来了，然后也在推销日本经验，然后也来讲说，哎，这个绿岛蓝屿也应该可以设置了，因为照你们的说法，运费很贵嘛，很麻烦嘛，那绿岛蓝屿还要运到台东，也是一个成本，所以这个难怪他标题说环保署表示，所以要借镜日本，要这个。要终结垃圾旅行，直接在绿岛蓝屿设焚化炉。所以我们处理垃圾只有一个逻辑，就是我们的环保署就是永远就只有焚化炉焚化一条路。可是我刚才早上就说过了，说整个世界都已经走到 MT 和 MBT 的思维了，而我们还在焚化炉的思维，所以我们没有看到你为什么不补助台东焚化炉变成个 MBT 厂或是个 MT 厂，然后这个东西还可以变成再生燃料。大家，我早上有说过那个，德国61座焚化炉，但是他们有61座的 MT MBT， 所以我是跟大家提醒，这个东西如果大家认为非过不可，非让他们做不可的逻辑如果成立，那下一个当然就是。如环保联合报讲的，环保署推销绿岛蓝屿每个地方，包括没有设置焚化炉的地方，每一个县市都一定要中小型的焚化设备，
啊，就绑架日本的焚化设备，跟日本经验专推销到台湾来，大家就永远继续有那一种设备老旧、带二氧化碳污染、环境污染，来看眼前的利益。拄只刘建国讲的，从眼前的成本嘛，无一定较俗，但你来看较长久的利益，这个利益真正敢会好啦？大家想看卖咧？组长，抱歉，我想我还是要说明一下。其实环保署并没有说要推什么一线市一焚化炉，没有这个事情。我刚刚一开始讲了说，我们希望每个县市它有自主处理垃圾的能力，这个是不用质疑的，对不对？那台东是因为刚好它已经有个焚化炉在那里，即便说我现在再叫它去做其他的乱七八糟，不管做什么东西，问题它的焚化炉还是在那里。所以才会变成是台东它一个选项，说它既然有一个焚化炉，所以它要用焚化炉解决它的垃圾问题，并不是说每个地方我都要它没有那个焚化炉的通道就设焚化炉，其实不是这个意思，啊，其实不是这个意思。所以刚刚我讲洪委员，我也许我没讲清楚，我所以尊重他们是说尊重他们的民意机关跟他的地方政府，他觉得他要去启用那个部分，但是。我们其实对焚化炉，我们有我们一定的管理，我们每年会有专家去做评鉴，甚至他现在在停炉的期间，我们也是每年会有人去检查他有没有适当的维护。好，所以对焚化炉的管理，其实我们是有一套管理的制度，所以这个不是说他随便烧都可以。那么大家担心的所谓刚刚讲说，啊，那他保证量多少？其实那保证量的意思是说，就像说我今天请你盖一个旅馆。然后我跟你保证说，里面100间旅馆有80间我一定会用。那这样子，他在管旅馆的人，他就可以去算说，你最少每天都有80间用。那我的成本啊，这个开销啊等等算出来，我可以怎么经营？我多少钱住你一间多少钱？我可以经营。但不代表说他那20间他就可以自己去卖。好，所以保证量的意思是说，我保证我会用80%，但我需要用更多，我就用更多。那我用少于80%，我才会去补贴他那个差额。那也就是说，让他的操作可以预估我会有多少的营运量，我可以顺利操作这个设备。那现在有收事业废弃物的，就是他们为了节省这个单价，所以他变成说好，那我这20%就跟你签约，容许你去外面收比较高单价的东西，那降低我处理的这个单价。所以这部分我们现在一直希望去制止这个事情。我们不需要他们把这个量放出去给操作厂商，而是应该在主管机关手上控制才是对的。好，所以这个我们一直在跟他们谈，怎么样子在我们的补助里面，让他们能够不要说只是去算钱，说哎，我为了自己不出资，然后把剩余的容量通通给厂商自己去操作，那到时候政府变成你盖了一个厂之后，你没有那个掌控的能量。好，所以这个其实我们看到，我们也在注意。那对整个刚刚。林委员一直在提的，其实我们就朝这个方向去走。我们现在一般市费跟家户垃圾，只要是可燃的，我们主要的方向是希望朝燃料化去走。所以早上也提到所谓 SRF 啊、RDF 这些东西。那我们希望把制度建立好之后，让它引导到往燃料化去走。那这会经过几个阶段，一个当然就是刚刚委员讲 MT、MBT， 你必须分出来，你要做成 SRF。那很重要的是你后端的利用也要有。好，所以我们需要引导这样，那尽量减少进去焚化炉的这个量。好，所以我们大概整个政策方向是这个样子。所以台东它当然是因为刚好它已经盖了一个焚化炉在内，才会变成这样的现在的一个争议的。那并不是说我们政策上现在鼓励说没有焚化炉的都要去盖焚化炉，其实不是这样子啊。主席，抱歉了，处长，你这样讲哦，抱歉，我觉得还是很大问题嘛。第一个。你要先跟各位解释，台东环五新建完成之后，包含试车都 OK 了，为什么署给他一套命令，叫他备而不用？那个历史背景是什么？当时怎么没有去考虑到，你就有焚化炉了啊，所以你台东自主处理啊，你就有这个焚化厂啊，那你就启用就好了啊。为什么要延宕这么多年的备而不用？这第一点嘛，对不对？好，那第二点，如果署定的当时这个管理焚化炉的相关的一些机制。可以把关都非常的理想了、啊、那基本上就没有刚才我所讲的105年、106年，甚至104年，那个是事业废弃物的收取是高峰了、啊。好、哦，刚才总队长是讲说，现在已经降下20几%嘛，对不对？
我们还配合署去修废青瓦第28条之1啊，哦，那个内容我就不再赘述嘛。那是就是第二件事情。那第三件事情是说，是到底台湾整个处理垃圾的这个政策，现今署长你就已经上来当了，已经也快2年的署长，哦，到底还是落在有焚化炉就其实持续用焚化炉来处理，没有更好更优的方式来处理台湾垃圾的问题，那我觉得会有问题嘛，这是不对的嘛，对不对？不然为什么台东的这个焚化炉被我不用这么多年，你现在让它重启？所以我是在另外在思考的问题，就是说，因为当时的情况让这一座焚化炉备而不用，现在又要让它重新启用，这到底这对我来讲是很冲突的啦，很矛盾的嘛，对我对这个事情的认识嘛，然后我又知道这些状况。那另外一个你讲的，对不起，第四点，所谓的保证量，所长的解释是正确的，但实际上操作起来不是这样了。就现实面就绝对不是这个样子嘛，不然就不会有那个保证量的那个条约啦，齁，那个应该是在7月里面去定的。所以实际保证量到底各县市有焚化炉的，他们怎么去闪过里面那个管理的机制，这个署长还是总队长应该比我内行非常多啦。齁，我点到这算很白了啦。我点到他出北就对了，哦，我再跟你讲，当时署还是总队长，哦，都会协调，就是没有焚化炉的，然后有焚化炉的县市来协助嘛，来处理一些焚化的量嘛。为什么署要出面？那当然，整个垃圾处理的这个最高主管机关还是在环保署嘛，哦，那垃圾处理属于地方自治处理事项嘛，哦，但是有时候，因为垃圾的掩埋已经达标，哦，然后没有事先的超前部署，所以就还是会依赖焚化的方式。啊，因为焚化厂全部的金额补助的金额都是来自中央的协助嘛，哦，所以署才有这样的一个 power 可以去协调这个垃圾的处理。那在处理这个过程里面，有的县市已经都被你们沟通好了，哦，一天可以收多许量，多少量。啊，讲的都很清楚，然后这个底渣要回多少也都 OK 的，但为什么有时候这个讲的很 OK， 那个讲的就不 OK， 还是那个原本讲的很 OK， 到执行到一半的时候，哎，他们地方的议会跳出来的，讲什么？讲不行，你一定就只有可以收取我们境内的垃圾，其他外县市都不能收，那署也没辙了啊，署也变成说，啊，那个营议会你反对，我也没办法啊，哦，啊，他们地方的首长。哦，有时候是同政党，还跟你讲说，拍谁了？我以后没干呢，对不？我以后就讲做怪异，说我外关系本身袂当修，袂当阁修啊！你去协调了以后，阁发生这款代志，而且屡试不爽。所以这个真的，今天大家要谈，就把整个毛病哦，哈，问题全部摊开来谈，哦，才是真正要去处理台湾的垃圾的正确的一个方向跟一条正确的道路了。不然这种事情哦，一直在这边搞，搞几十年了啦，啊，不对啦。况且，抱歉哦，小英起来之后，还编了将近100多亿，让这些就是要更新的焚化厂，我老外已经没当了嘛，对不对？吼，我是比一比当了，还持续在做相关的一些补助。那署有时候要去协调这个事情，还这么困难，还有时候还会被人家倒打一耙，这不对啊。我们可以请赵伟再排一个专案报告，我们这100多亿到底怎么补助的？啊，为什么这么多的焚化厂，哦，都会你们要希望协调他们怎么处理？为什么承诺之后都会跳票，都会拐弯，都会不一样？当时讲说有萝卜啊，没有棒子，哦，现在有萝卜有棒子，还是很难处理啊。太谢了哈，我就我知讲出来，和书长提醒书长讲，这个工作可能请慎思啦，好，请慎思，谢谢。好，我们是在这里，就是我刚刚有建议了啦，哈，就是我们可能我们就是能不能一起大概讨论决定一个冻结的数字，好，那然后那个。
哇，你让我，你等一下好不好？你真的好急哦。就是那个，然后我是建议，就是我会想再多加一个主决议啦。好，就是对台东的一个双重保障。好，也回应各位委员，对于整个垃圾处理议题的这个关心。好，那还有刚刚那个我们很多委员提的问题，也请那个环保署这边可以整理书面，好再清楚答复。那刚刚有建议那个冻结的数字有5000万元、2000万元跟1000万元，那各位委员，我们是不是先就决定要冻结多少？哎，廖委员，其实我是觉得哈，刚刚那个台东红花炉那个案子，我是觉得，地方一定有需求啦。就像我们屏东县来讲，红花炉要设在哪里，大家都排斥，可是每一家都在生产垃圾，所以连我们屏东那时候设的时候，潮州镇就把它推到坎顶，现在坎顶回归金多的要死，要死那。潮州呢羡慕的要命，可是他把他推出去的。当然我们不是说焚化炉好不好，或者有自主裁员的问题啊，包括或者是滥用的问题，接收了签约的一些事业废弃物，而是台东这个问题要不要解决，我想我们就事论事。但是最重要是林委员提的那个83案，我是觉得真的如果环保署如果深思熟虑的话，把不是51是56，我现在说83，他这个案子来讲，其实那个废弃物管理当中啦，真的把它做一个非常好的专报，好，有德国的，有日本的，有欧盟的，通通拿出来，人家是怎么做的，那我们要从何来改善，钱在哪里啊，我们就通通给大家知道嘛，对不对？那现在我们说我们比不上人家，我们是滥用，可是问题现实我们就是24座焚化炉，那其他的啊，不然呢不要烧去偷盗，还是一样倒到大海一样污染，所以这个问题哦真的是很难解决，我们也不能说对跟错，而是你们要尽量在政府的资源当中如何把垃圾的处理、废弃物的处理，甚至于废弃物的再利用，如何把它建构起来，一个阶段性，不管是近期、远期、中程或者长程计划当中，都要有一个规范出来，不然的话，你说你说你只会批评，只会讲，然后说最好都不要，那不要的情况之下，台东的问题怎么样？怎么解决？我是觉得以我们在基层来讲，连我们小琉球都在要求垃圾怎么处理哦，对不对？每一个地方都是解决垃圾的问题嘛。那你不解决的话，也很为难地方。那当然，我们是要预防一些事业废弃物，真的是到最后，那个政府机构、管理机构真的是滥权的话，那我们是预防。那这个怎么来讲？怎么来预防这个管理的问题？就是要非常非常审慎的监督。啊，至于焚化炉来讲，我想刚刚讲的说中央都是你补助的，你怎么没有办法让人家去倒？说真的，地方政府不让你倒，你也没辙啦，对不对？他们包围起焚化炉，然后不让你外县市的进来倒，啊，你也没辙。所以这个就有时候政府很为难的地方。所以我想说，刚刚51案，我们好好的来处理哈。那83案，你们就把世界各国最好的，通通拿来专报，对不对？然后来看我们台湾未来要走的是整个从近程、中程、远程计划当中要怎么去做规划。啊，问题卡在我们这里，都是不要盖在我家门口啊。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难题，谢谢。我可不可以先请教一下那个环保署这边，就是刚刚有委员我们提了3个建议的冻结数，那你们考量那个业务执行的部分，是不是可以回应一点意见？就是5000、2000、1000这个部分。我先回应一下，第一个就是，这个能不能就2000万好吗？好，那我们今天3000啊，我熊就爱3000啊。你有本来想，对啦，
那个这是，哎，主席我建议一下吗？也因为讨论太对啊蛮久了，就是所以是不是能够做个决议了哈？真的，跟淑芬拜托一下了哈，我们是不是动2000哈？那真的多元垃圾处理方案，其实我们也盯很久了。环保署的萝卜跟棒子。到底怎么样让它有效？不要钱撒下去，然后你们拿地方政府也没辙。这个事情我们已经看太久了，所以对环保署其实大家信任度都不太够了哈。所以我是觉得，但是你，这台东的案子确实是需要有一部分台东的这个意愿，我们还是有要尊重了哈。所以这部分，我觉得我们还是希望你们有专案的报告才来解冻啊。如果能够先冻结，拜托淑芬先冻结一下，然后反正还是要提专案报告让。你还是可以多问一下他们到底执行的情况以及配套的措施。我已经从简列案变成冻结案，那冻结5000，现在也变成我说3000，可是你们还是不愿意。那我要告诉大家，就是说去年一样全数冻结，就今年的预算也全数冻结，今年的预算也没有动资，他们仍然在发，还可以发包，所以我就请大家哈，很多事情不是他们议会的人做决议就可以解决，也可以真的保证的。那环保署的确已经带了日本的厂商去蓝屿绿岛，在推销中小型的焚化设备。新闻刊刊叫大条，联合报昨天都写得这么清楚。所以有一些真的不是只看眼前的利益，更长期来看，这个住在那里的人的。利益可能你长期来看，真的是台湾人有一句话讲哦，捌省捌敌呀。大家要看远一点，有时候要想一下。那我也不会说全数都反对了。然后我们今年说，请大家还是支持2000跟3000是差不多的，就冻结3000啊。因为我刚刚那个，哈？对，我想那个，我们刚刚委员有发表意见的，那个，我如果说两千万冻结2000万的委员，好像我可以说人数多一点吗？还是有不同意见？这种还要表决？林军公啊，对啊，他也未必每次他讲我就要好啊。是啊，我为什么要同意他呢？蒋委员。躺着不讲。你们那个2000万元同不同意？可以吗？2500是不是？好，那大家就等一下，我看一下这边有个主决议，要跟有关全国。不好意思，大家稍等一下下。那不好意思哦，那个因为我再提一个，等一下我等一下要追加一个主决议啦，对于大家比较针对台东就是未来忧心的一些问题哈，我想再多提一个主决议。那我们原则上冻结的数字就是2500万元，好，那我待会文字你好，我们回头一起来补上，好，好，那我们现在先。请问一下，那个我们2500万元是50跟51案并动吗？好，那就50跟51案并动2500万元。哈，主席，我们是不是冻结的2500万是框定在台东焚化炉的补助上面的？
否则会动到其他的那个准备上的、啊，所以你要并在一起吗？我的案子是直接就是处理台东焚化炉的、啊，你要没有？所以我再请教你们啊，是不是并动啊？啊，刘委员恭候。嗯，好，你讲一下。我们同意并51啦，啊、哦，就是台东的，针对台东市。然后另外，我跟委员报告一下，那个我今天要发新闻稿，我们没有要推离岛中小型焚化炉，啊、哦，那个他完全误解的，啊、哦，然后署长要推的是燃料化，燃料化。事实上，我们常常误解锅炉燃料，然后焚化 MT， 所以在台东我们也是希望他要推 MT， 他连个厂都找不到。那另外呢，就是委员刚刚提到的，为什么之前没有在动，以前都有掩埋场，哦，掩埋场慢慢的满了之后，只能往一个往炉子去走。所以我们目前事实上多元有部分的潜在今年七月我们往掩埋场去做整理整顿的原因就是在这里，哦，包含起火的事情等等。好，那我们现在先休息10分钟，待会儿继续处理接下来处理那个基金预算的部分。